收获就是说认识两位，嗯，这是真的是客气，交到朋友，不是客气，不是客气。这个你想文道看的书哈，我们有时候大家在讨论问题的时候，真的是在这个短短的十几分钟，这就像你在朋友见面是这样，你朋友见面事先都想好自己有点想法，但是为什么有时候会朋友见面很开心，就是因为你听到了你事前没想到的东西，你自己的想法一下出来了，这种时候这是我做三人行最开心的时候。我也常跟别人聊，人家说做节目你们有什么心得，说做谈话节目，我发现太多人关注的就是做谈话节目，老想着说怎么样说话要好，说出去的东西要牛，口才要行，结果他们就忽略了一点，就是你怎么听人家说话。嗯，我觉得听人家说话是我们三个在一块的时候啊，你就最能够感觉到我们三个真的在听人家说话，就是跟在私下里生活里一样了，除了那些不让说的，对吧？基本，所以我觉得你说这个十五年啊，我连女人都没有从一而终，反倒是跟这个锵锵维持十五年的婚姻，嗯，可能因为是三人行，爽一点是吧？玩三 P 是吧？而且都是男的，对对对，对，有点猛。哎，我白日见鬼，无怨无悔。是，我是说十五年为什么能够从一而终？而且我觉得还越聊越开心。嗯，这是真的。我做别的节目啊，是工作很苦的，做这个节目呢，十四年也很苦。但是呢，最近一两年，我觉得就是找着感觉了，就是因为我觉得，哎呀。很开心呐，就是为什么？就是咱们三个，嗯，平常在私下里也要在一块儿聊啊，嗯，对吗？就聊自己爱聊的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现在凤凰卫视给你这么一个机会，让你们高高兴兴的三个老友在这儿谈话，何乐而不为啊？是，所以我就全想开，我就很高兴啊。本身咱们很久就没见面，就要聊啊。很多人以为说是子东来了之后，文涛就没那么慌了，是被你潜移默化。其实不是，我觉得是你其实本来你也没那么慌。坦白讲，就我发现很多人对窦文涛啊，就我们三个认识那么久了，就我们就了解，很多人就总以为他是个，他是比较有职业道德。故意装傻，我们呢是装聪明，这我早就说过了。他是就是要有一个平民的角度来开展一个话题，对，然后呢就总以为呢他是很外向，见谁就喜欢聊，瞎聊，喜欢开黄段子笑话，其实并不是。生活当中见到这个人最闷，这样对。哎，广告之后见。话说当年我们告别了黄段子时期之后，迎来了文道子东，从此进入了文化圈。但是呢，我们过去的十五年是中国的 GDP 从10000亿美金发展到80000亿美金的这么一个十五年，社会矛盾，社会繁荣，这个事情太多，你到了后来你没法回避，我觉得这个是最主要的原因。你到了后来再加上我们跟我们同步发展的有一个互联网，你千万别忘了互联网跟这个节目是个共生死的一个东西。他后来你看我们最早讲的很多东西从报纸上来的，记得吧？对，对不对？拿几张报纸，后来你就发现你根本不用报纸了，这个网上大量的人家就直接发给你了。这个互联网我觉得功德无量，彻底救了老实人。真的，我今天在凤凰卫视的这地方说句话，彻底解放了我们。我不敢说领导不重视我们，但是这个锵锵三人行节目啊，它实际上是有点被边缘化的，种种原因吧。你看这个节目时间，这可以跟观众说说多少年，让我说太短了，太短了。包括这个节目时间呢，压都压到快半夜了，你没发现吗？那半夜了，实际上，所以你看谁是老实人，从这些地方看，就是，但是我们能跟领导去争吗？啊，给我们更多的预算，给我们时间，我们能去争吗？我们不是这样的人。对，但是我们十五年稿费没加过，有了互联网，还没变，有了互联网，有了凤凰网站，你知道。我们这个节目我估计现在有一半的观众是在网上，对，我们在这个凤凰那个视频网站上是前三名啊，你知道吗？它所以互联网它使得
我觉得他救了一些个人，你不善于在另一方面去竞争的人，互联网给你打开了一个天地，对吗？想看的人自己就能找到你，对，用不着分配给你好的资源，好的什么，咱们就仨人，一个桌子，三把椅子，三杯茶，对吧？他们甚至凤凰还有一些电台节目啊，也都是直接拿这个就变成一个播音节目那么去听了。哎，这就是我们老板提出全媒体这个概念嘛。所以我觉得很大程度上啊，好些这个文化人之所以愿意来，他们似乎讲的一个理由就是什么，你们呢聊多少播多少，知道吗？说你们聊的，说我的别的地方聊，我都不知道最后给剪成什么。这个呢，你就不能只抱怨凤凰，你得感谢凤凰。说实在话，这个凤凰给我们创造了一定的空间，所以这个谈话节目这种谈话形式，很多台我看到都有，他们来问说你们这个怎么，其实有一点你不觉得，就是说它有一定的环境的空间，说再白一点吧，就是有人保护，让你可以说一点，说一点看上去错实际上是对的话，或者说不知道对错，但是他起码能容忍嘛。对，你比如说我想起来，就以你们听过那个讲法，说好像是刘长乐，就咱老板，说是不看我们这个节目的，是不看锵锵三人行的。我觉得这点很重要。你知道他要，所以说要真要说呀，就他才是真正的这个锵锵三人行的母亲。我充其量是个助产士。为什么连这个名字都是他起的？现在很多的电视台啊，和很多的网站都用锵锵这个词儿，其实呢他们并不知道锵锵我们跟这个题目啊，跟我们这节目和凤凰的这个渊源。实际上呢，我们当时在1998年创办这节目的时候起这名字啊，实际上它的由来呢是出自于凤凰。因为呢左传里面有句话叫凤凰于飞，何名锵锵，但是再往前推呢，实际上是诗经说凤凰于飞，翼翼其羽，是这么一个出处。他是跟凤凰，就是在凤凰这儿锵锵。而且呢他对这个节目喜欢到什么程度啊，他从来都不看。他说啊，我不忍看。你知道这个老板，我就不是说在凤凰卫视我要说这个话，我没有见到过一个讨厌我的节目的老板能够讨厌到他都不看。我们这个调调啊，据我所知啊，不是他的调调，他很反感的，甚至很多时候我们讲的话他极其反感。但是允许你这么聊，就我记忆所及啊，这个刘长乐呀，他没有跟我讲过一句话，15年没有讲过一句话说你不能这样，你这怎么怎么样。可是你知道，我事实上知道他不敢看，不忍看，他有时候能到这种程度。其实说不看那是假的，是不看的是为了不说，不看是为了说这个不敢。但是我看的比较多的呢是窥视，就是比方说我正在做别的事儿，我听着他是说什么，看什么，看他干什么，做什么，然后不敢多看几眼。有的时候又多看几眼之后呢，可能就要打电话，打电话的不是给你打电话了，可能有院长打电话，或者给他们制作的团队的这个领导打电话，就说有些地方是不是需要推敲一下、切磋一下。我不想这样干，我也不想这样做。说老实话，你们肯定很关心，就是在这么多年来，我们遇到麻烦或者是挑战，当然是遇到了，毫无疑问。任何节目，任何这个我们的这个一些行为，它都会有不同的反馈，它都会有不同的这个声音出现。更何况15年的节目，讲了1500万字，哪有没有闪失的时候？哪有没有这个磕磕绊绊的时候？所以从节目角度来看呢，我觉得这个有三个关键词，一个就是平等。那为什么这节目成功啊？就是它的话语空间是平等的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它是开放的，非常的开放。第三就是多元。平等的，我觉得啊，我曾经讲过文涛的节目啊，这个取悦观众的这个视角啊是仰视的。我们过去长期以来，我们的很多的媒体啊和节目是用俯视对观众，用俯视，这是不恰当的，不妥当的。后来我们改成了平视，但是到了文涛的节目呢，他是用仰视的这种方法来看待观众。所以我觉得平等思想的这种弘扬彰显在文涛的节目中间不遗余力啊，润物细无声。15年来他所传递给人们的这种信息啊，在萌发出这种平等思想，力量非常强大。
再一个我觉得就是关于我说的开放，没有开放的这样的一个大环境，也不会有文涛这个节目，也不会有凤凰，你是三教九流雅俗共赏的各种各样的这个人都出现，你不管是文化类的，这个学术类的，新闻类的，是各方方面面的都有，甚至包括农民工是吧，甚至包括一些底层的草根都在你的节目上出现过，各种各样的，我觉得这个呢是非常了不起的。这是多元空间，还包括了呢左中右，左中右都出现，就包括我们的嘉宾，常态的嘉宾中间都可以分得出左中右，对，你也分得出来，我也分得出来，观众更分得出来。说这种多元性的语言语境空间啊，就是凤凰的空间，凤凰的多元的语境空间在文涛的锵锵三人行中间表现的最充分啊，最多元，对，所以吸引了大批的有才子。哎，我给你们展示一下，这些年支持过我们的、支持过我们的各界的这个高人啊、我们随便选几个给大家看看。哎，您自己喜欢别人称呼您大师吗？不然还称呼什么呢？没有更高的位阶了，来称皇上、教主、教主。我看不起书呆子，真的看不起。那你可是跟书打交道最多的。当然啊，所以我觉得就什么看不起他，我这个对他们会的东西我都会玩啊。任何人读了我李奥的博览群书的十分之一，就变成书呆子。我是一边看书一边防他啊，然后才有今天，思想活泼，书读的倍儿棒，可是不忠书读，全世界只有我这行最了不起。英国的丘吉尔首相他会做那个泥水工，考执照都考到的。我会做缝衣机，那个不是电动的，用脚踩的，然后那个缝衣机手忙脚乱的我都会做。所以孔子说吾少也见故多能避世，我就是孔子啊、如果被劳动改造的话不在乎。我有什么呀，就说我原来真是让着这帮文人，我不能欺负你。你不是文人吗？我当然不是了，孙子才是文人的。我没觉得那多牛逼，就我在我们院我是个坏孩子，然后我写小说人就叫不务正业，那叫纸上谈兵、你看就这帮孙子我跟他们打仗，我一人真他们家加一块都不够我一口吃的。就是特别，我特别不喜欢那种，就是那种我们都毕业你丫留级多念了几年书的人，你在那假装有知识，然后就这些人瞧不起人，太讨厌了。你们有什么知识？你们俩比认字儿，说实在的，我们随便，我们院一哥哥跟当过那个校对工人认字儿，跟张志有人跟他比认字，比张志认字多了。就往上唱，开心，好像回到蒙古包了。这个游牧生活本身就是一种浪漫生活。如果一个年轻人对这样一种骑马的、穿着袍子的、这个整天奔驰唱歌的这样一种住在游，就是怎么说呢，漂浮不定的毡包里住水草而居的这样一种生活不感到吸引的话，那这个年轻人本身他先天就有一些问题。我说你怎么说我没证件？他说你有什么证件？我立刻就不假思索回答，我开放了这个歌舞厅。因为就在我上任之前几个月，还有四个部门的联合通知，严禁营业性歌舞厅的出现。我们今天在夜总会里能玩得开心，都得感谢您了。不，我也是，咱们是赶上这时候的，赶上这歌舞厅。得有一个人出来办这个事儿，我就办这个事儿，而且我请了有关的部门，有的管治安的部门就提出来说，这个歌舞厅一开啊，会有小流氓。我说有小流氓太好了，现在你没地儿找他去啊。我说咱们欢迎，咱们有便衣啊，是不是来参加呀、帮助监督啊，当时需要扭送咱们就扭送啊，有坏人的话需要带走咱们就带走啊，正好诱敌深入、是不是。哎呀，说到这个群英会我就有点感伤了啊，就说十五年我经历了多少女人还有男人，对不对？就是哎，你看曹景行，李淳恩，张坚庭，马家辉，潘杰，
郑佩芳、孟广美、李秀媛、吴淡如，哎呦，吴淡如啊，这徐子东、梁文道，最早我记得叫我是曹锦行，曹锦行，等等等等了。你知道，有的人今天还留在。